那么这首歌的词曲作者是我们上海的音乐才子李泉。那今天呢，李泉将和著名的影视演员歌手赵薇为我们共同来演绎这一首《城市的脸》。每次凝望你的眼，穿越过多少沧海桑田，人世间镌刻你的脸，心动的感觉从未改变。你那起伏的藏着多少奇迹更迭的变迁，仰望你宽阔的双肩，那一片蓝的天，你是我生命每一天的起点，你的呼吸
次把热江，在这个整个音乐爱好者当中啊，引起很大的反响。这次你们俩再度合作，为世博会创作这样一首歌曲，是带着一种什么样的心情来创作的？这个是那个主要创作者，我是荣幸的能够参与到世博会里面来，我是非常的兴奋的。但是一个创作者在我旁边这样的，泉儿，因为其实，在创作这首歌的时候，其实，在很多的预热的工作，很多次的会议，那让我觉得这一次，当我们一个国家、一个城市碰到那么大的一个事情，然后呢？又是非常诚心诚意的想要去把这个事情推广到整个一个世界，让他们看到我们的实力，看到我们的艺术，所以我觉得非常的热血澎湃。所以我觉得今天可能大家听了非常多的好听的歌曲，最终这些歌曲都会被这个世界听到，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的荣幸。听说你们在这个创作的过程当中有很多很多人为你们出谋划策。是就像我们的整个一个世博的委员会一样，也是有很多人在出谋划策。我每一首歌、每一个乐器、每一个声音，都是所有人的心血。好，谢谢两位。两位的这个组合也让我们看到了城市非常时尚、非常生动的表情。好，谢谢。